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个礼拜带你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1969年，阿姆斯壮登陆月球，成就全人类前进宇宙的一大步。而在50年后的今天呢，这场太空竞赛除了冷战时期的美俄2个老玩家之外，又有更多的国家加入喽。今年年初，中国嫦娥4号成功登陆在月球背面，拍下世界第一张月球背面的影像。到了7月份，印度成功发射史上第一艘登月太空船，预计在9月登陆月球南极进行14天的探测工作。那如果一切顺利，印度将成为在美国、俄罗斯、中国之后，全世界第4个登上月球的国家。Today is a historical day for space and science and technology in India. 另外，美国和法国也宣布要成立专属太空的国防军力。外太空为什么会成为全球大国的国防重点？上月球的目的是什么？各国彼此之间又有什么计划呢？这场太空竞赛的前哨站其实不是在月球或火星，而是在我们头顶上的人造卫星。从转播电视节目、观测天气到 GPS 定位等功能，人造卫星紧密牵动地球上的国家经济和国防安全。而高度仰赖卫星的国家，一旦人造卫星被攻击，不但网络和交通会瘫痪，股市、银行也会停止交易，更会直接影响到国防作战本身。那虽然目前还没有出现大规模的攻击行为，但各国之间其实不断以骇客攻击和太空武器开发来彼此测试底线。根据 BBC 报道，俄罗斯总统普廷在2018年的一场报告中表示，俄罗斯军队已经开始增加雷射武器系统。虽然没有讲明实际用途，但有专家从图片分析看起来是能够阻断间谍卫星摄影的反卫星雷射武器。而美国国内报告也指出，卫星曾经受到来自地表的雷射攻击，另外还多次侦测到来自中国的卫星骇客攻击。而不论哪一国啦，早期发射的卫星自然防护比较差，也容易成为漏洞。那这一切都让卫星保卫战成为太空竞赛的第一道关卡。大国一直往太空跑，除了保护卫星和探索天文之外，其实同时也希望能够取得太空的珍贵资源。虽然呢，距离人类第一次登陆已经50年了，月球还是各国积极探勘的热点。月球上蕴藏许多珍贵的天然资源，比如说可以作为火箭燃料的水、珍贵的金和铂金，以及用于电子荧幕和半导体的稀土金属。其中，尤其是月球稀土比地球上蕴藏量最多的中国还高个几十万倍。但到底谁有资格可以开采？这就牵扯到法律问题了。早在冷战时期，联合国的外层空间条约就规定，所有国家都不得对包含月球和其他天体的太空空间宣称所有权。而随着太空科技的进步，在1979年，联合国再提出月球协定，规定想要在月球设置太空站的国家，要先向联合国汇报建立的原因和位置规划。同时呢，也希望各国可以同意月球上自然资源是人类共同财产，在正式开采之前，必须先取得共识，制定相关法规。但是呢，目前这个协定只有11个国家承认，而且美国、中国、俄罗斯等强权都不包含在内。美国甚至在国内立法承认公民有开采天体资源的权利。虽然目前并不适用月球，但未来有可能把月球纳入规范当中。来自太空的国安威胁日渐增加，天体开采的规则也不明朗，都让大国不敢停下脚步，持续布局卡位。像今年初，中国的嫦娥4号成功登陆月球背面，是人类史上第一次。那这项成果不只是天文方面，也提高了未来中国新建月球基地的可能。再加上2013年中国测试成功的攻击卫星技术，让许多国家也开始警戒中国太空科技背后的军事动机。而面对中俄2国的挑战，美国这一边也开始积极防堵。除了强化卫星的防卫系统之外，总统川普今年也签下第4号太空政策令，准备将太空纳入国防体系，迎接未来可能发生的星际大战。不过呢，这项计划目前还得通过国会批准。I think very importantly, and all of you folks know that from a standpoint of defense, so important. We're going to be doing the Space Force. 那除了3大太空强权角力，
法国总统马克宏也在今年7月14号的法国国庆日宣布，将在9月份成立太空指挥部，来提升法国的太空技术发展。预计要投入35亿欧元的国防经费，更新通讯与监测卫星，还有进行新一代的军用卫星研究。那前面才提到成功发射登月探测器的印度已经成立太空防卫局，今年3月成功测试反卫星武器。7月25号和26号还进行了第一次太空战争模拟演习。虽然距离中俄美3强还有一段距离，但印度当局非常积极想赶上，也计划要在2022年送人上太空。亚太太空冲突似乎是不可避免。那今年日内瓦的联合国裁军会议中，共有25个国家就参与讨论防止太空军备竞赛的法律规定。那其中，美国就强烈指责中国和俄罗斯发展反卫星武器可能会引爆太空冲突，而俄方呢又回过头来质疑美国对太空军备竞赛的真实态度，因为美国自己就2度拒绝签署限制太空军备的条约。那中国外交部也同样强势回应说，美国只是为自己谋求军事优势。外太空已经不再是蛮荒之地，而是各国正在积极角力的新战场。今年2月，川普第一次喊出要成立太空军的时候，很多人听起来觉得非常荒谬。不过这样看下来，征服宇宙并不是痴人说梦，而是各国必须严肃面对的课题。我是大风吹，我们下回见。外太空呢，已经不再是蛮荒。外太空已经不再是蛮荒。